者王俊忠台南报道，庆祝台南双博物馆自行车道全线贯通，市府水利局与多单位于今天下午共同举行集育二人溪漫游水岸单车行活动，规划其中一段来回20公里骑乘，从南区龙港国小天桥出发，再从仁德区二层行经王宫折返，代市长李孟燕与200多位车友协同骑乘，场面盛大。拨空一起骑单车的李孟燕表示，营造清水环境一直是市府大台南旗舰计划十分重要的一环，在推动治水及污水下水道等改善淹水及水质措施同时，思考如何增加市民清水环境。南市二人溪与三爷溪经过这几年中央市府及民间河川守护志工等团体共同努力下，河川水质较以往改善很多，为营造清水环境带动自行车休闲运动风潮，以建制完成的山海镇绿道为基础，规划其美与台史博双博物馆自行车道。双博物馆自行车道全长约40公里，起点位于安南区的台湾历史博物馆，沿山海镇绿道衔接九份子重化区，接往安平历史文化园区、黄金海岸、二人溪水岸自行车道，最终到仁德区奇美博物馆，可说是非常有特色的一条滨海又清水的自行车道。二人溪自行车道沿途经过近年水质改善有成的二人溪畔及大甲人工湿地，鸟类鱼蟹生态丰富，值得民众一起来探索这条兼具生态休闲观光价值的自行车道。